春风透，飞扬着薄旗。我为国放弃红丝抵抗，策划联防，披战后中多略，我敌音要加强，偏偏要作龙谋谋破空山呀。任家百万红阿姨不仅是野头流泪啊，那天渐长歌并把愁他前来探访啊啊啊啊！真艳阳，佢假艳阳，我遇念去用那鸡，实在全无定那状。公心计，女欲谋害我，能行平安。诸葛亮啊谋，早已预防。红啊面，竟也无妨。透光向敌啊迎，借来万箭保身安。为令要将身丧，功
紧到啊财杀我又行我应心过以刀迎前对山人进去呀。先生到来，先生请一坐。教坐。恭谨不知大驾光临，请恕我薄病之身，未能恭迎，岂为体谅。听闻都督身躯不适，所以得来问候，望都督你早复安康啊。先生有善良，本怪的。山人问路说都督抱，让我应求安。有人何梦醒夜已长，未到的家营自身去各领导也是平常，都督忠心于国事未安，上苍庇佑人那无恶样，小病又何须忧伤？大仇兵要一张，我谅解你王随兵将。先生快开房，我保你安康。先生来快，永记。过来，慢放，伺候。山人所料啊！周乐佢诈病来女有文章，此计瞒得过别人难瞒了，以讹我。
渣，有何妨？都督你笑看新路，做魔像，我望闻闻切保平安，为是你六百条河无兵装，想必是积劳成病，在心房心病折磨，身退丧，未觅得羊脂甘露，并无妨，无可奈心若难求，不胜愁将。揸兵来门诸葛亮，可笑他奇差一着未能长，可曹兵还倚仗成功日，他便命之扬。先生如何呢？望你踏破海角天涯，誓将心约来寻吗？都督啊，都督欲求心约字，只怕天涯海角两茫茫。先生岂不是无得医？先生有得医，不过都督你误嘛。如何呢？都督啊，我看出都督的病源，不若同把心药输于掌上啊。都督你医到如何啊？如此说，先生请。都督请。先生，我哋书写已成，可否交换一同观看？好过一同观看。如此说，都督请了。请。佛。哈哈周都督，欲破曹兵须用火，同是英雄之见，令我韬略包藏啊！哎仰慕先生。
才识我。假了，一子虽能了军兵，欲求全意，且待我开放。当中十六字，包保你若到回春，倘若不灵，眼孔明，怎么样？愿担成罪状。在此，请都督一看啊！大谋已惯，欲破曹兵，需用火攻，万事俱备，只欠东风。万事俱备，只欠东风。哎呀，好，好，好！哎呀，我念到隆冬，何处有冬啊风？我不敢随意扬霜。都督有何须气馁呀？曹操难辨此在样，唐统中那言，他竟上当。连那还选阵，此平那样，去属阿息。天呢问，知望东风啊降，山人自有东啊风可借。吓，先生能借东风？失礼失礼，山人趁袭此道啊！哦，你我无限惊讶大王。踏顿一甲，奇门才知居英之上，天山能破风，半那雨，恭谨敬啊！助你牵也停，怎嘛将？好，你将东风借万军地上。将东风借早日罢息，都话唱能助我火攻借帮忙，凭你虎威定胆啊！
曹，你功举手。唉，一年到生灵涂炭，我别聚啊难多。望都督你助我成功，珍重一声嚟保我将。杀人教腿了，先生请请。周郎少女藏刀何浅亮，且看我安利苦月犯经伤。死狗烹，你休怪我周郎无量，待整理把东风夜采，然后便了尽功一错，摊台下满布伏兵，谋将你夺位玉将，我誓随此心腹大患，大丈夫应有狠毒。枪，哈哈，哈哈，哇，哈哈哈哈哈哈在命。